好吧，乃金。我是觉得王美花应该下台了哈，不是说这件事情呢是不是你可以负得起责任的问题，就是说我们当然知道这个决策是在蔡英文手上啊，而且呢是因为蔡英文是因为民进党政府呢紧抱着这个废核的这个神主牌不放啊，无视于整体的整个能源政策发展的这个潮流，无视于排碳的这种需求，排碳的这种减碳的才是这个主流嘛，而且就台湾来讲，台湾没有任何的天然资源的情况之下，其实核电呢是最稳健的，能够确保我们能源安全的来源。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呢竟然这个2025非核家园搞一个50%以上要靠这个天然气，然后20%是这个绿电根本就供应不上来啊。就是你王美花，你既然没有能力为你的能源安全政策，为你的用电安全的政策做出确确实实的保证的话，你就下台嘛，你坐在那个位置上有什么意思呢？昨天在开行政院会的时候发生了跳电的这个事情，缺电全大停电，哇，急急忙忙的跑出来，然后呢搞了半天搞不清楚状况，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出来讲的时候是说好像有听到蹦的一声，什么东西啊，就是说你到底知不知道说我们这次造成全台湾大停电的状况的真实的原因是什么，然后呢是不是所有台电告诉你的报告你就只好是照单全收。台电在之前的时候，这个因为这个大停电，所以这个检讨报告里面点出了多少点，然后有任何一项有改进吗？没有改进啊。然后他今天呢，就他昨天又说哦不会再跳电，你怎么知道不会再跳电？今天为什么立刻又叫降压？就是怕再跳电啊。然后呢，昨天呢预估今天的状况，然后又因为台电就说因为今天的天气热，所以呢用电就增高，然后就是怕有跳电状况发生了，所以就降压。所以你部长一天到晚在那边开一些没有办法兑现的承诺，我觉得还是下台吧。坐在那个地方多难过的一件事情呢。这个老是给他降压降频哦，对人家的设备是有很大影响的。什么叫降压？举个例你就知道，比如说自来水厂，它要有压力嘛，才算到你家嘛。它如果降压的话，那个管线末端就没有水了，就没水了。工厂很多工厂就因此，我的机器设备就是现在110伏特或是220伏特。然后这个60赫兹，我买机器就是这样，你把它这样偷一偷工起来，这边降点，那边降点，它勉强度过，害人嘛。我们以前常讲说，错误的政策比贪污还可怕，什么意思？我今天问你啊，今天假如说经济部长贪污100亿，或是蔡英文贪污100亿，你会不会气？很气啊，一分钟100亿，我赚多少赚得出来？昨天一个跳点就100亿啊，损失就是100亿，可能还不止，是账面上看到的。比如我就讲嘛，你家里可能冰箱、电视，我什么什么各种机器可能坏了，可能会受到影响，你去找谁理赔呢？哎，不就摸鼻子认了吗？只好这样，所以绝对不止100亿。但是呢，我就问你嘛，一个人如果贪污100亿，枪毙，对不对？所以他太可恶了，政策让国家损失100亿，谁负责啊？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